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 LIT 小学堂。今天开课的主题是机械系统翻译的用语查询。我们今天将透过网络查询的方式，带大家搜寻并翻译出最恰当的用语名称。机械和系统的用语有时不容易查询，不熟悉该领域的人又该如何确认专有名词是否正确呢？我们先以 Lokaku Bolenchi 为例子。这边要利用的技巧是以英文加上 Google 图片的方式来找出适合的翻译。我们先在 Google 输入想搜寻的关键字和英语这两个词。例如，现在我们要翻译的专有名词为 Lokaku Bolenchi， 那我们就在搜寻栏位输入 Lokaku Bolenchi 和英语这两个词。很快的 ，Google 翻译会帮我们翻译出英文。如果担心 Google 翻译不正确，可选其他的线上字典。在得知英文翻译之后，再进入下一个步骤，将搜寻到的英文单字使用中英词典找出中文的意思。这边使用的是国家教育研究院双语词汇学术名词及词书资讯网。将刚才查询的英文输入后，就可找到相对应的中文。如果仍不确定中文是否正确，让我们利用图片来做进一步的验证。将中文翻译输入至 Google 台湾搜寻图片，再将日文原文输入 Google 日本搜寻图片。我们会发现图片是指相同的物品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从英文找中文，再从中文和日文来搜寻图片，相互对照，来确认用语的翻译。经过双重验证后，可以得知中文可翻译为六角扳手。以上就是透过英文加 Google 图片找出用语翻译的方式。下次如果遇到有难以从日文直接查询中文用语翻译的时候，建议大家可以透过今天的步骤层层验证，找出恰当的中文翻译哦。下堂课将和大家分享机械系统翻译第二要点，避免直译的译文表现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请帮我们按个赞，并且订阅这个频道。之后我们也将推出一连串有关翻译技巧的影片，敬请期待。希望大家继续支持我们哦，拜拜。